乌俄战事的最新发展。俄罗斯军队在拿下了卢甘斯克州之后，就立刻把战略的目标转向了顿内茨克州，其中拥有超过10万人口的斯拉夫扬斯克市就遭到了火箭弹的攻击。另外，在俄军扩张乌东版图之际，俄国政府也继续透过立法强迫国内的企业资助俄军入侵乌克兰。被俄军炮火击中的市场陷入火海，浓烟四窜，消防人员赶往现场奋力灭火。这是位于乌克兰东部顿内茨克州境内的城市斯拉夫扬斯克。俄军自当地时间3日以来不断地对这座城市猛烈炮击，造成多人伤亡。因为这是俄军在拿下卢甘斯克州后锁定的下一个战略目标。乌克兰当局目前正在评估斯拉夫扬斯克遭受的破坏程度，而顿内茨克州长则表示，目前斯拉夫扬斯克还在乌军的掌控下，但州长也警告，必要时会要求仍留在战区的35万居民撤离，因为民众撤离不但能挽救更多性命，还能让乌克兰军队更专注打击敌人，保卫城镇。На Слов'янську, Краматорську, для того, щоб окупувати ту частину, яку йому окупувати не вдалося. Ця частина – 45%. 就在俄军有所斩获之际，俄罗斯政府也继续立法制定各种资助战争的法律。俄国国会当地时间5日表决通过2项战时法律，允许政府在军事行动期间要求企业向军队提供物资，并让他们的员工加班生产援助俄军的商品。Проект вводит обязанность организации заключать контракты в целях обеспечения контртеррористических и иных операций за пределами территории Российской Федерации, а также предоставлять права исполнителям осуществлять закупки продукции, необходимой для выполнения гособоронзаказа у единственных поставщиков. 而正当俄国军队和奋力抵抗的乌军陷入消耗性持久战，可能面临缺兵问题时，俄国国防部部长则急忙发布声明，宣称国家不会将义务役士兵送到乌克兰前线。положенный срок возвращаются места проживания. Как я уже говорил ранее, военнослужащие по призыву не направляются в зоны проведения специальной военной операции. Тематические вопросы совещания. Вначале обсудим ход реальности войск, а также комфортных бытовых условий.для личного состава и гражданского. 俄罗斯靠着乌东亲俄民兵以及撤城部队支撑战场上的兵力耗损，而普丁日前又下令俄军继续进攻，乌军恐怕在近期更加难以守住坚守已久的乌东顿巴斯战线。华语新闻谢中岳综合报道。受到了通膨跟乌俄战争的影响，让外汇存底几乎见底的斯里兰卡，不但是没钱买油，也没有钱买粮食，国内的原油存量也剩下不到一天的量。因此，斯里兰卡总理正式宣布国家破产。联合国担忧斯里兰卡经济困境恐怕引发严重的人道危机。贫苦的斯里兰卡民众将一片片的木柴丢进火堆当中加热食物，他们只能利用原始的砍柴生活方式，才有办法维持日常能源供应。因为整个国家只剩下一天的石油可以用了。今年陷入经济崩溃的斯里兰卡在本月5日正式宣告破产。总理威克瑞米辛赫向国会解释国家正面临的艰困处境。威克瑞米辛赫预计，斯国经济衰退的情势至少会持续到2023年年底。而联合国也指出，全国有70%的家庭粮食、能源与基本药物的库存正迅速耗尽。光今年6月，斯国食品价格就飙涨了80%，让许多人深受饥饿之苦，也越来越多儿童营养不良。Sri Lanka is facing its worst economic crisis since independence in 1948.We are concerned that this could develop into a full-blown humanitarian emergency, and we are taking action to address that concern.
而面对即将耗尽的石化燃料，斯国政府也急迫地寻求购买俄罗斯石油，并派遣代表团到莫斯科进行石油交易谈判。斯国能源部长还另外请求200万名海外侨民汇款回国资助石油采购。外汇存底见底以及严重的通货膨胀是导致斯里兰卡经济崩溃的主因，而政府又曾在发展基础建设时加入一带一路计划向中国借款，让债台高筑的问题雪上加霜。虽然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正与斯国政府进行紧急援助谈判，但是要求他们必须提交一份与债权人达成的债务重组计划才能获得资金援助，这代表斯国2100多万居民的生活恐怕还会更加艰难。环宇新闻谢中岳综合报道。事实上，为了确保电力充足，很多国家顾不了减碳的承诺，都开始扩大采购燃煤。俄乌战争不断升级，随着西方祭出一轮接一轮的制裁，俄罗斯原油脱离国际原油大市场，加剧全球能源紧缩，而 OPEC 其他成员国又难以有效填补空缺。The oil and gas industry is under siege. The ongoing war in Ukraine, the COVID-19 pandemic, which is still with us, and inflationary pressures across the globe.Have come together in a perfect storm that is causing significant volatility. 价格飙升加上俄罗斯削减供应的威胁，抑制了消费。国际能源总署预计，全球天然气需求将在未来3年大幅下降。和之前的预测相比，到2024年的全球天然气需求成长预计将萎缩60%。全球能源缺口越来越大，为了确保电力供应无虞，从欧美到中国，各国不得不扩大采购燃煤，重新转向这个污染严重的化石燃料。像是德国就曾经承诺在2030年之前淘汰煤炭，但随着俄罗斯切断欧洲的天然气供应，柏林当局坦承增加燃煤势在必行。美国、中国部分地区的煤电使用也在增加，印度的燃煤发电量更在今年4月创下历史记录。There are multiple crises in this world, and we cannot just let go of what is an existential crisis: the climate crisis, the biodiversity crisis, and the pollution and waste crisis.为了避免气候变迁的最坏情况发生，科学家警告必须在本世纪末之前把地球升温的幅度控制在摄氏2度以内。但如今煤炭再度兴起，恐怕只会让这个目标越来越远。环宇新闻林敏轩综合报道。美国空军调派6架 F-35 战机在7月5号飞抵南韩，要参与即将展开的美韩联合演习，而这也是美军时隔4年7个月再度部署 F-35 战机到南韩，更代表着美国未来将会在亚洲国家扩大各种武器的战略部署，以应对北韩频繁的文攻武吓，并确保印太区域和平。美国空军最先进的 F-35A 战机机头上扬，缓缓降落于机场跑道上。六架来自美国阿拉斯加州的 F-35A 在台北时间7月5日飞抵南韩全罗北道群山市的美军基地，预计停留10天，并与南韩军方展开联合演习。这也呼应了美国总统拜登曾在北约以及韩美峰会时所强调的扩大南韩战略部署。And this is an opportunity to further coordinate our trilateral efforts, specifically with regard to.The Democratic People's Republic of Korea. Our trilateral cooperation, in my view, is essential to achieving our shared objective, including a complete denuclearization of the Korean Peninsula and a free and open Indo-Pacific.这是美军自从2017年12月以来首次在南韩部署 F-35A 战机，为的就是要对北韩可能进行的核试释出严正警告。南韩国防部表示，会借由这一次的联合演习，提升韩美同盟之间强大的遏制能力与联合作战能力。This is an opportunity to further coordinate our trilateral efforts, specifically with regard to the Democratic People's Republic of Korea.
而除了 F-35A 之外，参与本次演习的机种还包括 F-15K、F-16 以及空中预警机和平之眼。美方认为本次联合演习是训练空军运用最新航空技术进行作战任务的最好机会。而南韩媒体则表示，美国罕见部署 F-35A 战机到南韩，代表未来将扩大范围部署武器，应对北韩频繁的文攻武吓。环宇新闻谢中岳综合报道。最新的财经焦点来关心市场，投资人对于能源危机和经济衰退的担忧拖累了欧元，导致欧元在五号跌到近20年的低点。全球经济衰退忧虑加深，促使投资人大量涌入避险资产，带动美元指数五号一度强升1.2%，至106.433，是2002年11月以来首度升破106，再度刷新20年来新高。Well, I think what we're seeing is a rotation from worries about inflation and higher interest rates to exactly the opposite. And that is worries about interest rates coming down because the economy is moving into recession. 另一方面，欧元对美元五号重挫近1.5%，至1.0265美元，盘中最低触及1.0235美元，是2002年12月以来最低。也是欧元对美元近20年来最接近平价的水准，而从年初到现在，欧元对美元已经重贬了超过9%。市场分析认为，相较于美国，欧洲经济复苏缺乏动力，能源价格持续上涨，加上南欧国家负债比例升高等因素，是导致欧元走弱的主要原因。欧元贬值也反映出欧洲经济面临的困境。那就是在通膨飙升与经济衰退的可能性之间徘徊，而欧元区六月综合采购经理人指数下跌至16个月新低，显示商业活动增长大幅放缓，投资信心崩跌，预告了欧洲经济衰退将不可避免，势必会让欧洲央行的货币紧缩政策效果受限。环宇新闻陈静综合报道。美国国庆日相当的不平静，从芝加哥到费城，再到佛州奥兰多，接连传出枪击案和恐慌意外。先是芝加哥国庆游行，有枪手从制高点朝人群开枪，造成七死的悲剧。到了晚间，东岸的费城又有2名援警中弹。或许是这样的心理阴影，澳洲这个佛州的奥兰多在释放烟火时，就惹人误以为是枪声，出现了上百人逃命的恐慌场面。璀璨烟火点亮夜空，但民众却不是驻足观赏，而是惊慌逃窜，因为随着烟火释放，也传来枪响。从空拍画面看得更清楚，街上响起枪声，民众尖叫拔腿狂奔。枪响发生在费城四号晚间9:47左右，并造成2名援警受伤，一人前额擦伤，另一人右肩中弹。两人当晚在场执行音乐会维安勤务。Officers didn't hear any shots or any rounds being fired, and they were both transported here to Jefferson Hospital.I will tell you that there are no arrests at this time. We don't have any suspects in custody. 目前警方持续根据多条线索侦查，但目前还不确定起因到底是鸣枪助兴引发走火，或是刻意攻击。而费城市长肯尼表示，市政府正恳求州议员停止让枪支持续流入城市。I'm concerned every single day. There's not an event or a day where I don't lay on my back and look at the ceiling and worry about stuff.由于频频传出枪击案，也让民众产生心理阴影。在佛州奥兰多市，当烟火发出的巨大声响传遍全区时，民众以为发生枪击案，惊慌奔逃，许多人因此受轻伤。不过事后查证，其实没有枪击案。而在华府11街和宾州大道交汇口附近传出2声巨响，也让民众吓得拔腿狂奔到国家广场。不过当局证实，这只是烟火声。但民众会如此恐慌，不是没有原因。2022年才刚过一半，美国已经发生多起重大枪击案。美国今年到目前发生的大规模枪击案达到309件，数量已经追平2021年全年件数。对于国庆日发生的2起枪击案，美国总统拜登在白宫外发表谈话，承诺继续对抗枪支暴力泛滥。But each day we're reminded there's nothing guaranteed about our democracy, nothing guaranteed about our way of life. We have to fight for it, defend it, and earn it by voting.
拜登上周签署近30年来第一个重大的联邦枪支安全法案，希望可以尽快有效减少枪击案发生频率，解决枪支泛滥问题，还给国人一个安全社会。欢迎新闻孙映玲综合报道。英国首相强生再度面临执政大危机，一天之内，强生内阁有两名关键大臣宣布请辞，分别是财政大臣苏纳克和卫生大臣贾维德，他们质疑强生领导政府的能力。而我们刚刚掌握到的最新消息是，尽管强生立刻的指派人选来填补这两个空缺，但由于强生正在为保守党副党鞭的性骚扰事件所掀起的政治风暴道歉，因此这一次的人事变动恐怕会重击强生政府。眉头深锁走回首相官邸，自从派对门事件爆发后，英国首相强生民调直直落，虽然幸运躲过不信任案投票，却依旧面临执政大危机。英国保守党副党鞭品切尔上周因为涉及性丑闻引咎辞职，由于品切尔被任命的职务涉及强化党内纪律，因此这项指控对强生构成压力。对此强生对外道歉，强调政府用错人。 I think it was a mistake and I apologize forfor it. I think in hindsight it was the wrong thing to do. I apologize to everybody who's been badly affected by it. And I just want to make absolutely clear that there's no place in this government for anybody who is predatory or who abuses their position.不过，一名前外交部高层指控强生的办公室对于强生是否知道过去品切尔有相关指控一事说谎。不过，强生办公室依然强调对品切尔的指控完全不知情。不过，许多保守党议员对于必须一再替丑闻缠身的执政当局辩护感到沮丧。尽管强生一个月前才挺过不信任案，但议员很可能再次发起挑战。如今，强生再度面临打击，两名关键内阁大臣财政大臣苏纳克与卫生大臣贾维德在5号相继宣布请辞。不过面对媒体追问，贾维德始终不肯正面回答问题。Hello, Mr. Jeffrey. How do you feel? Good evening. I'm just gonna go spend some time with my family. Thank you for coming. 虽然两人在就派对门事件都选择力挺强生，但苏纳克强调，民众期望政府能够正确、称职和认真的运作，他也相信值得为这些标准奋斗，因此选择辞职。而贾维德在给强生的信中说道，许多议员和民众对强生为国家利益执政的能力失去了信心，如今贾维德也失去了对强生的信心。对此，主要在野党工党党魁再度炮轰强生，指控他把英国民主拖进淤泥。Fresh start for Britain.We need a change of government, and this government is collapsing. The Tory party is corrupted, and changing one man at the top of the Tory party won't make any difference. It won't fix the problems. Let's have a fresh start for Britain. Let's have a real change of government.对于慢慢失去同党议员甚至内阁重要官员信任的强生，未来执政道路早已崎岖不平，想要重拾选民信心恐怕难上加难。欢迎新闻孙映玲综合报道。北约组织5号签署了入盟协议，正式批准了瑞典和芬兰加入，而接下来只要各成员国国会通过协议，北约就能够完成1990年代中期以来最重大的扩张行动。对此，北约秘书长也表示，北约增加到32个国家将会更加的强大。北大西洋公约组织30个成员国5号签署入盟协议，批准瑞典、芬兰正式入盟。北约秘书长史托滕伯格大赞：“这是一个历史性的时刻。”This is an historic day for Finland, for Sweden, for NATO, and for Euro-Atlantic security. 而在芬兰和瑞典加入北约前，最大的挑战来自土耳其的反对，质疑两国窝藏恐怖分子。但在北约见证下，芬兰、瑞典与土耳其签署一份备忘录，三方达成协议，土耳其也改变心意。I really hope for a quick ratification process. And as you know, we made a memorandum of understanding between Finland, Sweden, and Turkey to address the concern of Turkey when it comes to security and terrorism.而芬兰与瑞典的成员资格生效之前还有最后一步，那就是所有北约国家批准加入协议。只要各个成员国的国会都通过这项入盟协议，那么北约组织就会正式从30国增加到32国，完成1990年代中期以来最重大的扩张行动。
但因为不同国家批准协议的程序不同，目前还不清楚需要多长时间。但史托滕伯格表示，这将会是几个月时间的问题。同时表示，芬兰和瑞典的加入会让北约更加强大，人民也会更加安全。环宇新闻陈静综合报道。物价高涨，新台币越来越薄，一张千元大钞能够买的东西真的越来越少了。主计总处公布六月份消费者物价指数创下近14年新高，来到了 3.59%， 连续四个月飙破 3%。 不止民众荷包缩水，这个月1号开始用电大户电价大涨 15%， 恐怕也会再引爆万物齐涨连锁效应。但是经济部长王美花说，一直都有稳物价措施，至于电价部分，他也坦言真的必须考量台电亏损情形。饕客排队夹菜，有咸蛋苦瓜，还有炸鸡腿，菜色平凡，但价钱却不平凡。六月份消费者物价指数年增率来到3.59%，连续四个月飙破3%，创下近14年的新高纪录。1000块好像变薄了，以前1000块出去可以买很多，像1000块出门没有看到东西就回来了。物价上涨，荷包变瘦，但这还没完。7月1号起，用电大户电价要涨15%，引爆万物齐涨连锁效应。但经济部说电价物价之间没有关联，这说法民众恐怕不买单。这是一定有关联的，他一定要用电嘛。那它的利润已经够低了，它总不能自己吸收吧，一定反映到消费者身上。电价的成本的一个上涨，要怎么样去平衡这样的一个财务的压力跟稳定的物价，其实是一起要考虑。已经有很多的政府的措施，包括在关税的减免，还有营业税等等。小老百姓心声，政府没能听见，那么数据总该看见。主计总处统计，六月份食物类涨幅达到7.27%，肉类6.78%，其中鸡蛋更夸张，涨了29.11%。七月的蔬菜水果没有像这个月还往上涨的话，其实七月的 CPI 就会一定会较六月的3.59%来的缩涨幅来的缩小，还是会大于3%呢。上半年冻涨措施效果有限，下半年才刚开始，包括鲜奶、民生用品、卫生纸通通喊涨。偏偏政府大动作调整电价，没有相对应的配套措施，就像打开潘朵拉盒子，涨势恐怕关不住。环宇新闻刘云成真台北采访报道。房价居高不下，买方痛苦指数再飙高。内政部就统计了今年第一季全国房价指数年增快10%，创下2014年第三季以来最大升幅。那同时呢，全国房贷所得比也来到9.58倍，创下新高。等于说呢，要不吃不喝将近10年才买得起房子。新建案不断推出，房价逐步垫高。内政部统计，第一季全国住宅价格指数121.01，年增近10%，创2014年第三季以来最大涨幅。六都当中，除了双北涨幅落在5%至7%之外，其余四都年增率都全突破11%。全球供料上涨，预期未来的这个新屋的价格呢，还是会持续的看高。台中来说，因为呢，它有这个台商回流，中南部相对来说这个基期比较低，然后未来还有这个科技业的这个投资激励带动，这也让买方痛苦指数跟着飙高。第一季全国房价所得比已经来到9.58倍，年增0.45倍，等于要不吃不喝将近10年才买得起房子。其中最夸张地区就是台北，房价所得比达到16.22倍，新北市也要12.85倍，而且房贷负担率全国平均达38.35%，但台北市逼近70%，新北、台中也要50%左右。房价一年要涨10%哦，但是看起来所得的这部分哦，可能10年还涨不到10%。中南部一定会复制台北、双北这个所谓的高房价所得比，贷款期数上面没有做适度的调整的话，让资金持续流到市场的话，我们认为房价继续涨，或者是甚至是出现泡沫的这样子的情形。重要的这些原物料，目前已经开始有缓涨了哈。这是短期的这些现象，我想在下半年度应该可以得到一些缓解。
方式看法多空分歧，倒是空头总司令严炳立示警，下半年资金派对结束，价格成交量都会收敛，从蛋白区开始就会先降温。而新闻红事成吴明业、白云飞台北、台中报道。明年基本工资有望调涨吗？劳动部长许铭春今天表态了，他说会努力维持劳工的实质购买力，而且调升幅度不一定会比去年的5.21%差。但是劳团认为，现在通膨压力这么大，物价高涨的情况之下，至少要调足9%才符合劳工期待。通膨失速列车来了，万物齐涨，唯独薪资不动如山。现在劳动部长许铭春释出风向，明年有望调升基本工资。基本工资就是要照顾弱势劳工，最主要就是他的实质购买力，就要买得起我们这些他基本的生活用品，希望能够保障他的实质购买力的。判断会比去年拉回来一点吗？这个还不一定了。听起来调升的幅度可能会比去年5.21%还要大，但劳团始终不满意。每年应该要提升9%，伙食津贴免税额是2400，那但是这个已经从104年到现在已经有7年没有调整，希望说能够调到5000块了。劳团公开喊话，基本工资时薪应该从现行的168元调高到约183元，月薪至少要到27522元才能抵消物价飙涨负担。只是眼前压力还不止这个，7月1号政府针对用电大户全面调整电费，产业支出成本大增，百万劳工原本预期的加薪潮愿望恐怕也落空。输入性通膨还是会冲击到内需型的产业，像餐饮业、甚至这个观光业的部分，所以呢，相关的这个企业的这个调薪意愿可能是比较低的，甚至可能呈现不调薪的一个这个状况。科技业来讲，制造业来讲，还是持续有缺工，而且这个接单畅旺的一个情况，势必还是要调整这个薪资待遇来这个留才，还是有5%以上的一个调薪幅度。薪资增幅追不上物价涨幅，台湾今年第一季实质经常性薪资年减0.1%，创下近6年来同期首度负成长。高通膨挥之不去，接下来薪资倒退路恐怕变成常态。欢迎我们叶白云飞台北报道。财经讯息来关注，广大的股民们现在心里一定不好过哦。台股昨天上演一日行情之后，今天继续杀，一举贯破了万字关卡，暴跌363点，收在13985点。而这7个月下来，台股大盘指数暴跌了超过4200点，跌幅破20%，股民们是欲哭无泪啊。而财政部找来了8大行库，抢在国安基金进场之前当护盘先锋队，预计这个礼拜开始每天都会买进股票，希望股市可以止跌回升。股市救火队来了，传出财政部找来8大行库护台股，推估投入的金额上看千亿。先锋部队打头阵，国安基金必要时再出手，不过却没发挥效果。因为7月6号台股以14289点开出，但盘中电金传产大跳水，拖累大盘，中场下跌363点，收在13985点，跟万四说拜拜。倒是8大行库投资的台湾50成分股，友达开盘15.5元，收在14.95元，小涨0.67%。统一开盘69.3元，收在69.6元，涨幅逾1.3%。八大关谷行库，他们护盘的习惯，他买进的股票呢，大部分都是属于第一个是全值股，那第二个就是营运比较稳定的。刚刚开始进场护盘的时候，通常这个大盘还会再跌一段。八大行库这周起每周都得是净买超，台银、兆丰可加码股市金额大约260亿，和库更是银弹上膛超过400亿，资金能不能救活台股重返万四呢？因为今年以来，从1月3号的18270点，截至7月6号为止，跌逾4200点，跌幅超过20%。最大原因出自于外资大幅卖超，以及投资人忧心经济衰退。各国的央行，包含台湾在内，都在透过货币政策，基本上就是升息。经济衰退正是我们把过热的物价拉下来一个很重要的方式。通膨抑制各项需求，就连国际油价也开始重挫，各国经济成长力道减弱，外资也纷纷抽手。股市开不了资金派对，就看护盘先锋队出发以后，能不能让绿地再度开满红花。环宇新闻刘云成、陈真台北采访报道。
中国去年三月份暂停台湾凤梨输入之后，农委会积极开发外销市场。不过根据统计，截至7月5号之前，台湾凤梨的外销产量才突破2万公吨，距离主委陈吉仲喊出的3万公吨目前还差了三成。而今天陈吉仲也回应了，明年的外销重点将会放在凤梨的冷冻切片。自从少了中国市场，国内八成七的凤梨产量通通转向外销日本，但状况似乎没想象中乐观。大陆的量全部转移到日本，然后日本的人口本来就是跟大陆没办法比，出口量应该是最多也就这样了，再怎么吃它也不可能吃的比那个大陆还多啊。对农民来讲的话，今年那个因为有供需的问题嘛，需求的比较大的话，他们去年的话需求比较大，所以他们的价格会大。现在台湾的凤梨外销把重心从中国这个篮子转移到日本这个篮子，更大问题是政府为了总量管制下令要收回凤梨田，农民接下来是想种也种不了。强制回收影响大概60-70公顷，对它总量要管制在那个500公顷啊，对500公顷以下，这很好的出发点，但是我是强调它的回收的方法，回收的制度有一点太潦草。总量管制的标准就来自于农民的外销成绩。根据农委会资料显示，今年到七月五号为止，台湾凤梨外销量为20,821.55公吨，距离陈吉仲喊出的3万公吨目标足足少了9000多公吨。但今年产季已经进入尾声，要达标恐怕不太乐观。目标是我们自己给自己定的要求，今年到七月初为止，我们已经有外销2万多公吨到中国以外的市场。比去年还增加了7%还是8%，这样的持续的成长。更重要的是，我们让产地的价格每公斤，在今年是维持24块，比去年的22块还高，比前年还有到中国市场，跟大前年每公斤的产地价格20块还更高。所以重点是我们所有的这些措施，可以来保障农民的收入。陈吉仲也承诺，明年会改变外销策略，未来部分凤梨将朝新鲜切片、冷冻销售做努力，极力开拓多元通路。华语新闻综合报道。民进党双北市长到底谁来选，到现在还不确定。而这出戏演到现在，大家都不撒撒。目前最积极争取的就是林佳龙。但是他非北市不选，也让总统蔡英文好头痛哦。因为根据最新民调，陈时中比较有机会一搏蒋万安，偏偏现在网络上还流传一份会议记录，是英系计划联合新系打击林佳龙，力捧陈时中。民进党加油！民进党加油！民进党花东县长提名人选正式出炉 ，Class 参选花莲县长，刘兆豪参选台东县长。不过现在最棘手的还是陈时中、林佳龙、陈建仁双北三选二。根据媒体最新民调，如果民进党是陈时中出马，有机会一搏蒋万安；但如果是林佳龙，则落后蒋万安近11个百分点。那如果是别人选，那我就往下一站啊，这一站我就好好的在场外当了。拉拉队那下一站是下一站哦，对，好，那可以到这里好，只是这样的民调结果恐怕不是人人都买单。网络上就有人爆料英系联合新系的斗龙攻略，一份疑似民进党内部会议记录流出，重点工作是要让陈时中顺利参选台北市。如何在党内放风挺陈打林，包括让陈时中华丽转身，利用媒体释放民调，强调陈时中才能胜选，步骤写得清清楚楚。很明显，那个就是假造的啦，没有人可以说计划到说他什么时候去生病了哈，所以。大概由此可见了，所以我也不想再多看其他的东西。党中央否认这份会议记录，至于林佳龙办公室则打算报警提告。非台北市不选的林佳龙，即便传出连续两天被蔡总统劝进改选新北，依旧坚决说不。各种传言爆料一桩接一桩，也让双北布局增加更多变数。华语新闻张家宝、黄运成台北报道。
高雄市长选战也开打，陈其迈卷入石斑鱼薯条命名的抄袭风波，而柯志恩呢，则是勤带小鸡们跑行程，也火速的入籍高雄了，还宣誓要拿下议会过半席次。不过，面对柯志恩来势汹汹，陈其迈却一派轻松，继续宣传他的观光美食，力拼执政满意度。蓝营母鸡柯志恩积极拜会地方，还到大港埔古寿宫参拜，同时宣布已经入籍高雄，喊话带领小鸡们向前冲。旁边那位男士看了我老半天，直到我签下柯志恩的时候，他就非常的高兴。哦，我给狗票，希望我们的议员能够过半，能够让这些小鸡能够顺利当选。我的速度很快，所以呢，很多地方我想我们会马不停蹄的来去做这样的处理。行程紧紧紧，周末还要跟王金平合体，马不停蹄。毕竟要拼绿地变蓝天，难度很高。台师大政治学教授曲兆祥就分析，柯志恩只能掌握25%-27%的基本盘，选票天花板则落在40%左右。反观陈其迈竞选开跑，支持率维持4%-5%不坠，最后恐将以10%-15%的优势保住江山。但陈其迈也不是高枕无忧。大力促销石斑鱼，没想到产品库博鱼薯条爆出日文名称抄袭日本知名零食品牌，引发争议。林园的养殖的厂商，那他已经道歉，承认错误，也回收下架所有的商品。那我们出发点是希望说能够帮助我们的渔民。这头努力活络地方产业，但面对选战话题，陈其迈依旧四两拨千斤，不随蓝营起舞。柯志恩他今天开始在跑。我们今天谈市政行程。欢迎新闻林维凯、吴明业、白云飞高雄报道。国民党内部现在也是闹哄哄哦，为了苗栗县长还有花莲县议长提名争议，新北市议长蒋根煌昨天是带着20多位国民党籍议长和议员声援苗栗县议长中东锦，甚至还联署上书党中央，要求要妥善处理争议。但是主席朱立伦在中常会上落重话，他说提名是按照党的制度规章来进行，没有任何一个个人或是派系可以改变。我们一切按照党的制度，按照党的规章来进行，没有任何一个个人，没有任何一个派系可以来改变或影响我们的制度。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在中常会上表态，县市长提名不会因为任何人就改变。话讲得这么重，就是因为苗栗县长以及花莲县议长提名争议。县长要选中东锦。本月5号，新北市议长蒋根煌带着20几位各县市的议长以及议员，声援不满党中央提名的苗栗县议长中东锦，甚至还联署上书中央重新检讨提名，等于串联地方向中央逼宫。那针对桃竹苗地区，那我们也相信，最后我们都是以挑选最具有胜选的这样条件的人选。就是党中央有他们的立场，他们还是会去，他们会在讲，会在研究的。中常会前，主席朱立伦还特地找蒋根煌闭门会议，不过看来双方还没有共识。蒋根煌也强调，7号到花莲声援议长张俊的行程不会改变。国民党会因为提名又出现中央跟地方分裂吗？选队会在不同的地区有不同的人负责沟通协调，主席他认为说他会一肩去承担所有提名的这个责任。国民党提名争议一桩接一桩，想要打赢选战，恐怕得先化解地方反弹。环宇新闻宋君怡、宋芷妮采访报道。趁着林智坚深陷论文风暴，那对手张善政也没有闲着，他本周五就要解阁。他不但取得罗志强谅解，一解阁就会跟邱毅胜会面，宣示党内大团结。那林智坚的论文争议其实也对选情造成冲击了。网络媒体最新民调，有近50%的民众支持张善政，领先林智坚超过20%。桃园不要论文小刀。国民党市议员拟参选人到地检署前按铃控告林智坚的论文剽窃国家的智慧财产权，继续追打论文抄袭风波。重点不在于对于哪一个阵营的选情，论文剽窃者，我相信选民心中自有公道，能不能接受自己的市长是一个论文的剽窃者？
论文争议延烧对选情的确造成冲击。根据网络媒体最新民调，超过十万人投票，超过48%的支持张善政，林智坚的支持度滑落到27%，跟第三名的民众党赖香伶差距大幅缩小。林智坚的选情拉警报了吗？那么其实林智坚的民调是蛮稳定的，领先张善政。那我觉得也不需要用网络的这个民调去操作这种话题。林智坚深陷论文风暴，国民党的张善政虽然确诊隔离中，还是积极修补跟桃园基层的关系。不但罗志强团队有三名幕僚加入竞选办公室，党中央也提名吕玉玲的儿子参选市议员，伸出和解橄榄枝。而8号张善政一解隔出关，也会跟议长邱医生会面，营造桃园蓝营大团结。就是要等我们六位这个六都市长的合体嘛，那就是等张院长出关之后，那我们大家一起团结一心。论文风暴让林智坚形象受到冲击，张善政积极修补党内裂痕，会不会成为选情胜败关键？蓝绿阵营都不敢大意。环宇新闻陈明彦、宋君毅、宋芷妮采访报道。再来看到新竹市长林智坚论文争议持续烧，虽然中华大学指导教授还有台大国发所教授陈明通都出面背书，说林智坚的论文没有抄袭问题，但是国民党当然是趁势继续追打了，质疑如果只是参考资料，为什么连错字都一样呢？林智坚今天也再度上火线，委托律师提告。不满被指控论文抄袭，新竹市长林智坚硬起来，委托律师对爆料的王宏威提告，企图要透过这个论文的事件来持续做这样子的政治的口水啦、抹黑啦或泼脏水哦，我想这不会是人民期待。林智坚喊冤，认为就是在泼脏水。不过两份论文的抄袭争议还是有疑点存在。台大国发所论文被质疑跟余正煌论文高度雷同，林智坚表示我才是原创者，但是为何论文又引用余正煌资料呢？指导教授陈明通也出面说，当时是余正煌想换题目，才把林智坚的资料给余正煌参考，但是怎么余正煌要换题目不找自己的指导教授李碧涵？陈明通又说是余正煌先毕业，因此没有抄袭。陈明通是两人口试委员，但怎么没有看出问题？余正煌也在谢词中感谢林智坚提供数据，但提供归提供，怎么论文的文句会相近，甚至连错的地方也一样？唯一有看过这两份论文的就是陈明通老师了。你在同样一年期间看到了两份几乎快要一模一样的论文，陈明通老师，你要不要出来说一说啊？国民党反击，认为陈明通违反学术伦理。林智坚中华大学的论文同样疑点重重，像是呢，中华大学论文与竹科报告高度雷同。虽然当初指导教授贺立行表示林智坚有参与研究，但是一份研究多次使用，这难道没有违反学术伦理吗？就算林智坚真的有参与研究，那竹科报告林智坚为何没有挂名？就算可以共享著作权，也不会是林智坚市长，因为在委托案里面是另外两名的教授，而没有林智坚的名字哦。如果你都认为你没有涉及抄袭的话，我建议你直接呢，你自提比对数据。不过显然这三个礼拜已经看到国民党就是铺天盖地的抹黑造谣哦，然后就是攻击而已，然后泼脏水。哦，这很令人失望了。林智坚在喊冤，但到底是论文抄袭还是毁灭作战，恐怕等审议结果出炉才能真相大白。环宇新闻蔡宇智、杨芷玉台北报道。这几年，我国空军 F5 型的战机是不断传出了飞安事故，导致呢汰换教练机的声浪不断。而来接替的永鹰高教机，今天也第一次开放媒体拍摄，我们一起来看。永鹰高教机起飞拉起，准备进行飞行演练。低空冲场跟媒体打招呼，永鹰高教机第一次的动态展示在台东制航基地曝光，展现飞机的良好性能。
过去空军主要的步训机都是 F5 型机，但是机型老旧，意外事故频传，让汰换声浪从没停过。而国际国造的永鹰高教机就是来接替训练任务。永鹰自制率达到55%，减轻机体重量，操作起来更加灵敏，飞机性能接近 IDF。是它的整个气动力非常的优异。那在操作过程中的话，因为它这个数位飞操部分的话，在操作过程中其实在可以比拟之前在飞 IDF 的时候一些的性能的需求，那可以满足一些空对空跟空对面的一些训练。那另外的话，在刹车就是在落地的距离部分的话，其实它有很多一些辅助的装置，那可以让我们就是起降距离可以这个明显的有一点缩短。进场速度慢，有效提高学员落地操作安全性。而身为第一批永鹰种子教官，是否就如同电影《捍卫战士》里阿汤哥扮演的独行侠 ？Maverick 的角色太沉重了，对我们就是做好我们的战备训练的任务。永鹰着重低操作成本，能够弹性模拟不同机种，目前已经交接四架。至于旧的 F 型机，也将陆续改装，适用各机型的 X16J 弹射椅，增加飞行员弹射的存活几率。国际国造的永鹰高教机今年的目标呢是交接时机，希望能够满足空军三阶段两机种的飞训规划。以上是环宇新闻张家宝、黄运成在台东的采访报道。先是地鲜花，再帮忙拿行李。机场6月15日起开放亲友接送家人，但接送过程却危机四伏。虽然6日本土确诊只增加34499例，重症症275例，死亡95例，都比上周降温许多，但坏消息却是 Omicron 变异株 BA.5 破防边境，正式入侵台湾本土。首例的这个 BA.5 的两名个案。那指标个案是这个家庭的，应该说回国这个家庭的妈妈，然后呢，她带两个小于10岁的小朋友一起从美国回来。新增的两例 BA.5 本土案例是一起家庭群聚，分别是指标个案的妈妈和哥哥，他们6月19日去桃园机场接送自美国返台的一家三口，三人中指标个案先发病，子女先后在6月23日出现症状，接机的妈妈和哥哥则分别在24日和30日确诊。全家是5位哈，事实上都有戴口罩，全程都有戴口罩哈。那在这个从桃园回到台中的路上呢，车窗都是紧闭，可能会让这个通风也许会比较差，可能是在这个车子哈，因为从桃园到台中这个车程比较长，有这个传染的一个情形。亲友接送家人回国的过程竟然变成病毒传播温床，指挥中心条列5大防疫指引，接送者最好打满3剂疫苗，戴好口罩跟手套，上车前做好消毒，共乘期间不饮食不脱口罩，要开车窗，还要避免肢体接触，像是交谈、拥抱、亲吻都是 NG 行为，事后接送者也要彻底消毒车内外，避免病毒残留。框列一位这个跟吸有关的一个密切接触者，那经过这个 PCR 采检也是阴性，而且脱离潜伏期之后再检验还是阴性，所以目前研判这个本土的这个 Omicron BA.5 呢，并没有出现这个疫情外扩的一个状况。入境亲友接送规范，指挥中心目前暂不调整，只是随着类似案例增加，恐怕免不了再出现新的疫情浪潮。旅行业和民众敲碗的7、8月暑假边境解封，机会越来越渺茫。环宇新闻江博伟、林佳倩台北报道。首批45万剂的幼儿莫德纳疫苗今天早上抵达桃园机场，完成封监作业之后，最快21日分配到各县市施打。预计首波有90万名的5岁以下幼童可以接种，但是还是可能会有副作用、心肌炎的状况发生。不过研究指出了，幼童施打之后可以预防8到9成的重症和 Miss C， 加上境外还是有变异株威胁，医师也呼吁家长让小孩施打是利大于弊。7月6日早上8:17，远从荷兰阿姆斯特丹起飞的华航 CI-74 班机缓缓驶入桃园机场跑道，里头载的是首批45万剂幼儿莫德纳疫苗，完成14天的封监作业，最快7月21日分送各县市，约有90万名幼儿能够施打。
五岁以下幼儿必须尽快打疫苗，因为幼儿重症死亡个案持续增加。7月6号再增一名1岁男童有先天性神经系统疾病，染疫隔天就过世。另外还新增3例儿童 Miss C， 最小只有8个月大。12岁女童则还在加护病房观察中。目前儿童重症累计88例，22例死亡。防重症的几率也是一样，大概是80%到90%。那美国的数据也告诉我们，密西呢，大概也是有80%到90%。至于接种后常见副作用，包括躁动、哭闹、接种部位疼痛、食欲不振、发烧、出现红斑及肿胀等等。但如果发烧超过48小时，并且呼吸困难，就要特别注意。那我们最担心是幼儿打了以后会不会发生心肌炎？是外国接种以后，它的一些监测资料看起来好像这个年龄越小，发生心肌炎的机会也比较低。但是它还是有风险，幼儿还是有心肌炎风险，但因为年纪小，可能无法清楚表达感受，所以如果出现呕吐、血压降低、脸色发白、食欲不振和倦怠，就要赶快带小孩就医。医师认为九月恐怕有新一波的疫情，要尽快让幼儿打满2剂。外界也关心完整接种后要打第3剂吗？追加剂的部分应该 ACIP 还没有讨论过，后续还会再讨论。随着变异株进入台湾本土，疫情恐怕卷土重来，让幼儿尽快接种是现阶段防疫最好办法。华语新闻陈明彦、江博伟、林家倩、桃园、台北报道。继台泥、鸿海之后，有第三家的大厂要投资电池芯，那就是台塑二小角王瑞瑜所成立的台塑新智能科技公司。他们砸下了上100亿元，打造了绿能生产基地、设立模组厂以及储能厂，布局新的能源事业。而王瑞瑜这边还说呢，这是为了一圆父亲王永庆的梦。全球掀起电动车热潮，也让各种储能装置、电池发展成了兵家必争之地。现在传产龙头台塑也抢进，由王家二小姐王瑞瑜领军成立台塑新智能科技公司，一圆父亲王永庆进军能源产业的梦想。第一期我们将投资60亿，第二期呢2.9 giga 的这个电芯还有模组，所以全部加起来大概160亿。初期规划就在彰滨工业区设置规模达到2.1 giga 瓦的磷酸锂电池新厂，等到二期完工后，预计整体的产能可以提高到5 giga 瓦。其实不止台塑规划能源大梦，台泥早在去年已经投入生产高容量、高充放电功率的镍三元电池，产能大约是1.8 giga 瓦，专攻千万电动超跑。而鸿海则是将目光放在磷酸锂铁电池，预计产能将高达1.27 giga 瓦，2024就会开始量产。其实电池材料已经成为下一个不管是能源或电动车使用的一个很重要的东西。2030到35年之后，会接近整个市售新车的接近30%到35%，甚至这个比例有可能会再更高。所以对于电池的需求量来讲的话，是会大幅的攀升。根据工研院统计，全球充电电池产值2021年已经达到近950亿美元，今年有望一举突破1000亿美元。市场开始出现供不应求的情形，预估缺口高达12%。企业接连抢进储能市场，下一个兆元产业争夺战也揭开序幕。环宇新闻林伟旭、张亚珠台北报道。台南安平二期国宅被鉴定是海砂屋，200多户住户住的是胆战心惊，而且重建的问题一直都没有解决。近期就有议员提议，利用先前2002、2006大地震各界捐款的善款结余来补助安平国宅的住户，可以一户换一户，不过就引发了争议。台南市长黄伟哲也说，善款的用途应该要三思而后行。走进地下室，满地落石，还拉起禁止进入的封锁线。抬头一看，天花板钢筋裸露，看了好难安心。屋龄超过25年的台南安平二期国宅，200多户居民天天生活在海砂屋围楼。好不容易去年底通过自办都更，每户自付100万元，就可以获得市价1300万元的房子。你讲了一百万，那是正常的代志啦。今年安尼就夸张啊！你政府起的来卖民众，今仔日起这海砂屋，出问题，你即摆政府咩啊？大家想安怎想啊？
至今意见整合没共识，再加上从民国84年交屋后都没有向新政单位提起法律诉讼，也超过了15年法律追溯期。即便云建署提供3.75亿的补助款重建，但拆除费用就要5亿元。现在就有议员提议，台南围观大楼倒塌时的善款，还有14亿余额，可以用这些钱来给付不足额的部分。那因为灾害的定义呢，其实在灾害防救法里面呢非常的清楚，它就是有关震灾、水灾、火灾、旱灾这些造成的灾害，那我们就会用这个捐款专户的钱，如果经过审议后，那用于这个灾害的这个救助，灾民的救助。这个结余我们是要使用在重大灾害备而不用的这个救命钱，那把这个钱拿来做个人新建住宅的补助，我觉得是值得大家再三思考。当初捐钱的人也不会同意这种用法，因此呢，我们还是希望说大家三思而行。0206善款怎么用？地方政府要考量公平性，避免落人口舌。环宇新闻陈妍蔚、林伟旭、张亚竹，台北、台南报道。日韩焦点全面掌握，东亚局势全球关注。新时代的区域竞合，台湾 in or out。每周四晚间9点，环宇看东亚，带您探索东亚政经脉动。